嗨，朋友们，欢迎回家。就在3周前，我收集了主世界能收集的全部生物，这对我们收藏爱好者非常友好，但它并不完整。它除了缺少 BOSS 以外，还缺少了这群家伙。它们生成几率极低，有的需要达成某些条件才会生成，更有甚者，居然还要人为繁殖才会出现。我们统称它们为稀有生物，而我们这期视频就要收集它们。这听起来并不简单，因为它们的刷新几率格外感人。为此，我连干了3个周，所以请你一定要看到最后，或者是象征性的拖到最后，十分感谢。不过在收集之前，我们还是老规矩。先进收容所。够大了吧？朋友们猜一下这个房间是给谁的？这可是下期的内容哦。哦，对了，还有3个家伙的房间没有建，就建在这边吧。这边的空间还是挺大的。这个画还可以。那么现在3兄弟的房间也都设计完了，因为是3兄弟，所以房间都差不多。你们能猜出这3兄弟都是谁吗？给个提示，他们都很大，嘻嘻。现在房间已经设计完了，我们现在可以收集了。至于从谁开始收集呢？我的想法是从最难的开始，这样不仅体现了我们的决心，也能断了后期我们想放弃的退路。那么收集的第一种必然是蓝色美西螈了，它无法自然生成，只能通过繁殖变异出现，而且繁殖出的几率低至0.083%。如果 MC 有保底的话，繁殖1200次会有一只蓝色美西螈诞生。但这世间没有那么多事情是保底的，少部分人靠运气，大部分人靠努力。这不是我们家里有3只吗？我们可以试着繁衍一下，万一我们运气爆棚，直接出了怎么办？来吧，哎，不对，不是，哎，对不起啊，我是来喂鱼的，不是喂鱼的呀。还好我们带的鱼桶多，现在可以再试1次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啊。1次出的话，明天出门小心点也是可以的。我猜它是蓝色，也算吧，淡蓝色是吧？哈，好。第1次既然失败了，那我们就换一种方式，直接做一个美西螈繁殖基地就好了。只希望我们的运气好一点，在1200次之内出现蓝色美西螈吧。如果要繁殖美西螈的话，我们需要大量的热带鱼，而热带鱼的生成在海洋里是有高度限制的，但在繁殖洞穴却没有，所以繁殖洞穴才是做美西螈农场的最佳地点。哇，这片区域不错啊，这么大的空间正好省去了我挖洞的时间。大家都知道我很懒的嘛，所以这种地方最适合我了。你看东西我都准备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可以直接开工了。来，小鱼别跑啊，别跑啊，别跑啊！来吃鱼，吃鱼。现在这个农场做好了，我们现在只需要不停的捕鱼、喂鱼就可以了。至于这些小美西螈，他们会有个好归宿的。不过现在有个不是问题的问题，那就是美西螈太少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开始生孩子吧。抓鱼、喂鱼、抓鱼、喂鱼，这怎么还不出啊？多久了？这繁殖了没有1000也有2000了吧？我记得当初要先收集蓝色美西螈的时候，是为了让后期没有放弃的念头，可我现在就已经想放弃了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唉，再忍一下吧，再刷一会儿试试。怎么还不出蓝色的呀？已经这么久了，我靠！哎，哇！群起而攻之，群起而攻之！哇！这美西螈都已经这么多了，怎么还不出蓝色呀？哎，看附近，你下去，谁让你出来的？啊？我靠！啊！这，等会儿啊，我来看看啊，这个是白色是吧？这个是，这个是青色，这个是这啊！终于出来了，终于出来了！哇哦！这些少说也有300只了吧？这还只是自己跑进来的，不算半路死掉的。哇，好震撼啊！如果我现在拿着桶跳下去会什么样子？
好家伙，不是，根本就不用我自己动，你知道吗？永动机，我等会儿，这儿还有一只蓝色的，不是，等一下，这2只都是幼崽，也就是说我在短时间内繁殖出了2只蓝色的，这游戏怕是不能玩的吧？我连命都不要了。不过朋友们，我现在还有个疑惑，如果是2只蓝色美西螈进行繁殖，它们繁殖出的会不会直接就是蓝色呢？现在都长大了是吧？给它们繁殖一下，你们猜会不会都是蓝色呢？哦，不，真的是蓝色啊！朋友们，这么说的话，只要我们拥有2只蓝色美西螈，就可以拥有无穷无尽的蓝色美西螈，让蓝色美西螈不再稀有，这也太爽了吧！这3只的名字就不能叫这个了，给它改个名字，就叫做蓝 buff。朋友们，现在蓝色美西螈已经凑齐了，那么下一只该收集的就是棕色熊猫了。它的出现概率可比蓝色美西螈高多了。在 Wiki 百科上是这么描述的：当2个熊猫繁殖时，熊猫会将2个基因其中之一遗传给下一代，然后这2个基因又有1/32的概率发生异变。最后这2个基因又会被随机分成主要基因和隐藏基因，甚至还给了我们2个表格，但我这个莽夫根本看不懂。所以说概率是多少，你们知道吗？不过我倒是知道一点，它出现概率肯定比蓝色美西螈高多了。想要繁殖熊猫的话，肯定是在竹林最好了。但我在竹林找了半天，最终只找到了1只。不过还好，我在距离1000个以内的位置又找到了1只。找到了，有1只。不过呢，不出意外还是出意外了。就在我想把它们连到一起时，已经到晚上了。晚上嘛，会有很多怪的。这不是在我把怪清理完之后，最不想见到的事情发生了。你们，我熊猫，所以没办法，我只能选择家里的熊猫了。来，试着繁衍一下，没准你们就一下子出来过棕色熊猫了呢。好吧，当我没说。既然一次出不来的话，我只能在隔壁小岛做一个熊猫农场了。来吧，再繁殖一次，看这次是什么。好吧，普通的。朋友们，前期熊猫太少，繁殖太慢，我想利用它们的繁殖冷却时间建一个刷怪塔。至于要刷什么，先保密，建完之后再说。这个刷怪塔效率并不高，但也够用了。相信大家看到这个地门的时候就已经知道它是要做什么的了。组合生成的怪物是无法穿越地门的，就比如机骑士，这就是我们要收集的怪物。至于那些去地狱的怪物，结局可想而知。好了，那边已经安排了一个假人在那挂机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安心的过来繁殖熊猫了。这怎么还有个头啊？兄弟，你露头了，什么情况？哦，哇，这群小熊猫好可爱呀！快看，这里是好斗的熊猫哎，它这个眉毛笑死我了，到现在没有出棕色的，看我施展魔咒。怎么还没有棕色呀？都这么久了啊！我都吐了，这繁殖多大了已经棕色的真不容易啊，朋友们！不过怎么一见面就这么大呀？朋友们，你们说这里面会不会有小的棕色的呢？这个好像也是稀有物种吧？吐舌头这个，果然只要肯下功夫，一切都会有的。朋友们，我们的棕色熊猫终于收集到了，顺便收集了一个顽皮的，还有一个好斗的。不过这个好斗的这个眉毛太可爱了吧，不行了，绷不住了。不过为了这几只熊猫，我繁殖了有一个大家族啊。那么朋友们，我们现在赶紧把熊猫带回家吧。
这可是好几天的努力呢。国宝熊猫归位，嘿嘿，本来是想收集棕色的，但是中间出来这几种，我就把它收集了吧。可能还有其他样子的，但房间已经放不下了。